好來，鄉親啊，繼續來看中華鹿港慶祝着五日節。6月19到6月21，要來舉辦大場的活動，有爬龍船的比賽，有拔肉粽的比賽，更加邀請到動畫艋舺角色扮演的團體來舉辦着彩雞嘉年華。而傳統的節慶，嘛會當看到潮流的文化。結合傳統的龍船加老嘅風情，2016鹿港慶團陽將於6月19到21在鹿港城大頂場。當頭戲龍船比賽，報名隊伍有173隊，是歷史以來上多。其中也有來自20個國家國際隊參加比賽。最高獎金第1名可以獲得30萬，所以預計發出200多萬的獎金。發送冠軍獎金，除了龍船，也有拔肉粽的比賽，冠軍有7萬獎金。後面將拼拔肉粽的技巧甲速度。老街風情更加是結合功夫玄妙，要佇舊鹿港溪水中舞台盛大點燈。邀請大家一起來踩街。另外，介意艋舺少年人愛特別注意，活動期間邀請出名的角色扮演團行入老街，和傳統節日結合潮流文化。邀請我們全國的民眾，大家在連續假期一起走進鹿港，來感受最熱鬧、最好玩的端陽慶典。彰化縣政府也規劃免費的接送車，串聯各區景點，邀請民眾連假來鹿港行踏，感受充滿文化底蘗的五日節。